大家好，我是 Jamie， 今天想跟大家介绍这款高蛋白冰淇淋。这款冰淇淋呢是高蛋白的。其实呢，主要就是以乳清蛋白为主，然后加一些自己喜欢的味道。如果你想知道怎么做，那你就继续看下去吧。今天准备给大家介绍4种口味的冰淇淋。首先是蓝莓味的冰淇淋，我首先放了15克的乳清蛋白，接下来我又放了杏仁奶，这里可以以牛奶呀，还有豆浆来代替杏仁奶。我用杏仁奶的原因是因为它卡比较低，然后是零脂的酸奶，它也是因为卡比较低，而且是蛋白质高。然后现在这个是代糖，也是 MyProtein 的代糖。我们先用摇摇杯把它摇匀，以免它沾到榨汁机的平底。接下来我们来放蓝莓，我用的是冷冻的蓝莓。这样装好就可以冷冻起来了。接下来我们来做巧克力口味的。我现在放的是 MyProtein 的高蛋白巧克力球。再来放巧克力口味的蛋白粉。接下来放的内容其实就都一样，杏仁奶100克，酸奶50克，代糖10克。下一个口味我要做草莓味的，这个也是冷冻的草莓，放50克。最后一个口味燕麦香草味，这个燕麦也是高蛋白的，最近早餐也有在吃，非常推荐哦。这样就都完成了，大家最喜欢哪种口味记得留言告诉我哦，我会把营养素放到影片的最后。那我们下次见喽。